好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冰的大叔哦。这间麦丁吐司工坊哦，在靠近中和这边哦。好，走进来一点哦。铁板传统早餐哦，这样可能看不到。好，在这个中和路的587号哦，看起来是一个蛮新的店哦，很有趣的看板哦，早安里面坐，还有真人哦。好，那这边大致上就已经有产品的介绍了哦。好，那上面那四种是热销产品吧？哦，好，好，那他们侧面的招牌，好哦。小姐，我要一个地狱吐司跟那个红茶，冰红茶。冰的，带走吗？啊，内用。内用。好。哎，好。哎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我们这边可能不方便拍照。不方便拍。哦。不方便拍到人。好，那店家要求尽量不要拍到人哦，那就不拍人。好，那这个是餐饮的介绍哦。好，这边有他们店名的原意哦，可以看一下。卖吐司之一，丁氏集之一，吐司工坊。好，那这边有完整的 menu。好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在里面看一下哦。好，那吐司已经好了哦，它就长这样，然后是用一个蛮有质感的包装袋包着哦。还不错，镇店之宝。感觉很有质感哦。好，这个吐司里面就长这样哦，没有烤过哦，白色的。好，有一个煎蛋哦，这边是起司哦，然后瘦猪肉，应该是里脊肉啦哦。好，跟辣酱，好，这几种组合成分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吃吃看哦。有点像韩式辣酱哦，辣辣的蛮开胃的，蛮单纯的三明治哦，但是还蛮好吃的，然后就像这上面讲的一样，有那种烤肉酱的味道哦，甜甜咸咸的，再加这个辣酱，还有起司的味道哦，综合在一起口味不错。现在这样酱料都融化在一起了哦，吃起来就咸咸辣辣的，好，口感蛮丰富的啦哦。然后这个是整块的肉片，还不错哦，它酱汁搭配的蛮适合的哦，蛮好吃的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地狱起司烤肉蛋吐司哦，然后蜜大叔觉得它的分数是90分，还不错。好，那三明治就这样。好，再吃他们的冰红茶哦，它就长这样，还蛮有质感的哦。好，那就喝喝看哦。好，如果以水10分来讲的话哦，红茶味大概只有2分，然后甜度1分，然后7分是水的味道哦。所以蜜克大叔会觉得它是解渴的饮料，那就泡泡啊。好，那蜜克大叔另外要讲说，就是蜜克大叔现在拍之前都会跟店家先告知哦。刚那个煎台先生是讲说我可以拍，可是柜台那个小姐说我不能拍到他们哦。那没办法，因为已经拍了。好，那就已经都有告知了哦。好，那后面如果说要来拍的朋友就可以知道，那他们是尽量希望不要拍到人。那蜜他说今天已经拍到了，那也没办法。好，那这红茶的分数就60哦，因为就泼泼而已。好，我会把这店的电话跟资讯泼在资讯栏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各位用餐愉快哦，拜拜。